部今天公开标售56亿4500万欧元的中长期公债，虽然低于先前规划销售的目标，但是殖利率却明显下降，似乎不受欧元区债务风暴再次席卷而来的影响。联合国难民事务高级专员公署今天发布声明警告说，叙利亚战乱导致难民四窜，预料到今年底的时候，逃到叙利亚周边各国的难民人数将从目前的30万人大幅增加到70万人。澳洲一名17岁少年昨天在新南威尔斯的猎人谷被世界最毒的陆地蛇凶猛泰斑蛇咬伤，警方连忙将毒蛇与少年送往医院抢救，男孩目前情况稳定。日本一家公司将宠物与科技结合，发明了由大脑控制的绒毛尾巴产品，类似小狗尾巴，可以借由判断人类的情绪决定摇摆的方向与频率。目前仅是原型设计，搭配之前日本公司推出的猫咪耳朵玩具，让部分民众觉得自己更像动物。新唐亚太电视整理报道。